我就会贴膜了。你看，你看多好，还买一个那个贴膜，还送一个那个手机边壳。人性化设计，那我就贴了干啥噻？第一件事，打开我们的膜，扫描关注官方微信公众号。先看说明书，用湿巾还有擦布将屏幕擦干净。好的啊，其实贴膜是件很简单的事情啊，不要想的那么难，对，一点也不难，一点也不难，一点也不难啊，很简单啊。然后打开湿巾，哎，优雅的把它打开就好了。优雅。摩擦摩擦，加在光滑的衣上摩擦。然后用那个出尘贴是吧？贴就好了，对吧？关上，关上。完美，贴膜啦，贴膜啦，20块钱一个，20块钱，啊，贴不好不要钱，好，来贴膜啦，贴膜啦，气泡，背出去，哎呀，你说你咋就不出去噻？好，该出现了点状况了啊，那所以店那些那个就是那个店里面的是怎么把气泡给挤出去的？为啥我就挤不出去噻？你为啥不出去呢？说自己，你咋不出去呢？难受，香菇，我就是有点难受。你给我问为什么就只有两个，有两个球的呢？出去了。撕不下，万万没想到，最后我还是成功了。虽然过程有点曲折，好了，贴完了。3分天注定，7分高大将。